啊，所以知道的人有啊，做不到啊。啊，今天这桩事情，谁能下命令把电视台关掉，把报纸停刊？不可能的。啊，不可能想补救的方法，那就是要让传统文化落实，传统的家教落实，传统的社教落实。啊，古时候文艺表演国家有鼓励，但是文艺表演要守住一个原则，啊，一个道德的原则，就是孔子所说的思无邪。啊，这是千古万古不变的真理。文艺表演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决定不能教人搞杀盗淫妄。啊，那是邪物。啊，我们的决定不能要看的人、接受的人思想里头生出杀盗淫妄。啊，这就不能教。啊，所以中国古时候这些剧啊、歌舞都是表演的，你看忠孝节义用这个做题材，好啊，把人教好了，这社会教育啊，现在社会教育是西方的了，我们东方东西没有了，看不到了啊，西方就是叫杀盗淫妄啊，甚至于在前些年，应该是四五年前，啊，在国内有附体的，传信息告诉我，叫我劝导大家，就现在的女孩子，穿着的时候不要太暴露，穿着太暴露了，将来都是堕地狱。你自己无心，但是你把世界世人教坏了。啊，那让我们想起来妇女出门啊，打扮最合乎神圣的要求，伊斯兰教。你看伊斯兰教妇女头上整个身体包出来就露两个眼睛。好啊。啊，还有像天主教的修女啊，他们出门服装整整齐齐，不暴露，这是对的。啊，我们是不明白这个道理，啊，赶时髦穿的，这都是把社会教坏了。你有责任，你穿这种服装，街上走一趟的时候，让多少人心里面起邪念，你要背因果责任，不能不知道啊。这个不是开玩笑的话，千真万确的事实啊，普遍平等，三昧就是禅定。念佛三昧中最高最深的啊，诸身总持，总就是一切法，总一切法，持一切意，总持是这个意思啊，诸身总持，这个其如不是浅浅其如了，而是很深度的其如啊，圣贤的教诲完全是从自信里头流出来的，就是从真心里面说的是真话啊。妄心就是从妄念、从妄想、从妄念上生的这个念头，这是妄心啊。妄心里面没有一样是真的。